在这个阳光灿烂、非常惬意的下午呢，我突然接到了一个任务，这个任务就是要把自己扮丑，越丑越好。然后我就问怎么办啊？摄影师说不用扮，原本就挺丑的。好吧，为了让大家有一种赏心悦目的感脚呢，所以我绞尽脑汁想了一下，我今天就扮一个包租婆，没打响，包租婆的装扮。包租婆的发型，老爸，老爸，怎么那么像洋娃娃？哎呀，那这是最重要的环节，你给自己画个痣。包租婆的痣长在这儿还是长在这儿？长在这儿吧。就是刚才的一颗针，这是不是有点太大了？是不是还挺大的？哦，这块这个包，这是我自己带的啊，给我取名叫包公。王希伟，王希伟，交租子了啊！王希伟，躲，给我出来！交租金了，不许躲，再躲的话烧了你们家铺子。洪文新，交租子了，洪文新。邢嘉林，把能量之泉给我啊，邢嘉林。我身材好不好？身材好不好？身材好不好？问你啊，都不答应。我身材到底好不好？还是钱比较重要。交租子了，交租子了。不要摆妖娆的。我可以扮妖娆的吗？不能笑，笑场不专业，不好笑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啊！哎呀，最近的毛发生长得太快了。啊，我受不了了，你这样我还想走入神秘线呢，我还回不去吗？我来到能量城，自黑自黑又自黑，好吧。